不管有没有痰，白天咳还是晚上咳，只要是反反复复不见好，最有可能就是下面这3种病。第一种就是支原体肺炎引起的咳嗽，开始是干咳，慢慢这个咳嗽就越来越剧烈，咳粘性痰，偶尔还伴有血丝，时间长的1个月都好不了。这个时候你单用止咳药是不行的必须用像阿奇霉素这样的抗生素，再联合清热化痰的止咳药一起使用。比如阿奇霉素加吉制糖浆这样联合用药。吉制糖浆呢，它有清热宣肺、止咳化痰的功效，主要就是用于外感风热导致的咳嗽表现为发热、恶寒胸膈满闷、咳嗽咽痛等等阿奇霉素对阴，吉制糖浆对症，双管齐下。第二种就是特殊类型的哮喘，也叫做咳嗽变异性哮喘，它和普通的哮喘那种喘憋它是不一样的它是以咳嗽为主要症状，而且是干咳无痰或者少痰晚上咳得特别厉害。这肺部的一些常规检